观众朋友们，大家晚上好，这里是正在为您直播的全景亚运会，欢迎您到此收看。那今天呢是杭州第19届亚运会开幕之后的第12个比赛日，在田径、龙舟、拳击、篮球等14个分项当中，一共产生了36枚金牌。下面我们一起进入今天的亚运速递。本届亚运会田径项目今天决出最后两枚金牌，在男子马拉松决赛中，中国队的何洁以2小时13分02秒的成绩夺冠，这是中国队选手在亚运会历史上夺得的首枚男子马拉松金牌。杨少辉排名第三，朝鲜选手韩日龙获得亚军。女子马拉松决赛，中国选手张德顺以2小时27分55秒获得亚军，李芷萱排名第四，冠军归属巴林选手春巴。亚运会龙舟比赛今天继续在温州龙舟运动中心进行，中国队又获得两枚金牌。在男子500米决赛中，位于第三道的中国队以0.013秒优势领先印尼队，惊险获得冠军。泰国队排名第三。女子500米决赛，中国队以2分21秒360的成绩摘得金牌，印尼队和缅甸队分获2、3名。空手道项目今日开赛，决出4枚金牌。女子组手68公斤级决赛中，蓝方中国选手00后小将李巧巧以4-0战胜哈萨克斯坦选手阿利库尔，获得冠军。男子组手75公斤级决赛中，哈萨克斯坦选手阿日卡诺夫8-0大胜对手，获得金牌。另外，日本选手包揽了男子个人型和女子个人型冠军。亚运会举重项目今天进行了男子96公斤级的角逐，中国选手田涛以总成绩390公斤夺得冠军。朝鲜选手罗光烈以216公斤的挺举成绩创造了新的亚运会纪录，总成绩获得亚军。另一位中国选手李大银以总成绩382公斤位列第四。今晚还产生了女子76公斤级的冠军，中国队仅有廖桂芳一人参赛。抓举比赛，廖桂芳第二把试举118公斤时受伤，没能举起这个重量，因伤退赛。最终，朝鲜选手宋国香以总成绩267公斤获得冠军。拳击项目今日收官，女子66公斤级决赛，蓝角中国选手杨柳以5-0击败泰国选手素万纳鹏，获得冠军。男子80公斤级决赛，红角中国选手托和坦尔别克唐拉提汉逆转击败菲律宾选手马西亚尔，获得金牌。另外，中国台北拳手林雨婷获得女子57公斤级冠军，男子51公斤级和男子57公斤级金牌均被乌兹别克斯坦选手收入囊中。亚运会摔跤项目今天产生5金，男子古典式97公斤级决赛，伊朗选手萨拉维以5-1战胜中国选手李一鸣，获得金牌。男子古典式130公斤级决赛，伊朗选手米尔扎扎德摘金，中国选手孟令哲惜败摘银。女子自由式53公斤级决赛，日本选手藤波朱里战胜中国选手庞倩玉夺金。女子自由式50公斤级较量，日本选手吉原玲美娜和朝鲜选手金仙香分获冠亚军，中国选手朱江获得一枚铜牌。女子自由式57公斤级比赛，日本选手樱井金久美7-6战胜朝鲜选手郑忍纯夺冠，中国选手洪可欣获得一枚铜牌。轮滑项目今日产生2金，在男子自由式轮滑单人速度过桩决赛中，中国选手张浩获得银牌，金牌被中国台北选手王佑军获得。另一名中国台北选手王品瑞获得铜牌。值得一提的是，在预赛中，王品瑞以3.885秒的成绩打破了该项目世界纪录。女子自由式轮滑单人速度过桩较量中，中国选手朱思怡不敌伊朗选手塔拉纳·艾哈迈迪，无缘半决赛，冠军被中国台北选手获得。今天手球项目收官，产生了男子和女子2枚金牌。男子手球金牌战中，卡塔尔队32-25战胜巴林队，夺得亚运会男手冠军。女子手球金牌战中，日本队在上半场就建立起了一定的优势，最终以29-19击败了韩国队，夺得金牌。
此外，中国女手在铜牌战中39-26战胜哈萨克斯坦队，夺得季军。亚运会公路自行车男子公路赛今天下午结束，中国队派出4名选手出战。除了力争好成绩外，中国选手还希望通过本场比赛收获奥运积分。最终，吕先锦排名第17，牛一奎第19，王瑞东和马斌燕分列第32和第40，冠亚军都被哈萨克斯坦选手获得。软式网球今晚展开了混双决赛的争夺，两队日本组合隔网相对，最终在9局5胜制的比赛中，日本组合上松俊贵、高桥乃铃5-3胜出，获得金牌。射箭项目今天产生2枚金牌，在女子复合弓团体决赛中，印度队和中国台北队前3轮战成171平，印度队凭借最后一轮的出色发挥230-229险胜，获得冠军。中国台北队和韩国队分列2、3位。男子复合弓团体决赛中，印度队一路领先235-230战胜韩国，再添一金。韩国队和马来西亚队获得银牌和铜牌。杭州亚运会柔术项目今日开赛，首日比赛共进行了女子48公斤级、男子62公斤级和69公斤级3个级别的较量。吴冠山是今天柔术赛场唯一的一名中国队队员。在女子48公斤级的复活赛中，吴冠山不敌蒙古国选手，无缘奖牌，冠军归属菲律宾选手。阿联酋选手包揽男子62公斤级的冠亚军，哈萨克斯坦选手夺得男子69公斤级的金牌。杭州亚运会壁球项目今天产生最后3枚金牌，印度队的卡尔蒂克和桑杜以2-0战胜马来西亚组合，收获混双金牌。马来西亚队的西瓦桑加里以3-2战胜中国香港队的陈善玉，收获女单冠军。男子单打冠军同样归属马来西亚选手，武恩佑在决赛中以3-1战胜印度老将戈萨尔，从而摘金。女篮决赛今晚进行，中国队与日本队争夺金牌。比赛开始后，中国队在内线打开局面，迅速建立优势，占据领先，而日本队则依靠着出色的外线手感紧追不舍。在比赛还剩13.8秒时，日本队3分投中将比分扳平，最后时刻王思雨突破得手，中国队领先2分，而日本队这边上篮不中，中国女篮最终以74-72战胜日本队，赢得女篮金牌。智能亚运银河闪耀，本栏目由吉利银河新能源独家冠名播出。今天上午，杭州亚运会田径项目的最后2枚金牌在钱塘江畔决出，中国田径队收获1金1银1铜，何洁为中国男子马拉松实现了亚运会金牌零的突破。在男子组比赛中，中国队派出何洁和杨少辉出战。何洁在今年3月的无锡马拉松赛上打破了全国纪录。本场比赛最后阶段，何洁和朝鲜选手韩日龙突围，距离终点不到2公里，何洁甩开对手提速冲刺，最终他以2小时13分02秒的成绩夺冠。这是中国队选手在亚运会历史上夺得的首枚男子马拉松金牌。韩日龙获得亚军，杨少辉排名第3。主要的这个战术就是跟随跑，如果后面如果感觉好的话，就不要给自己留余地，当做自己最后一场比赛来比，所以最后就无所谓了，就拼了，特别特别的兴奋，就是那种如释重负。布达佩斯回来之后一直在沉淀，一直在训练，然后练的也是很艰苦，就是到最后快临崩溃的边缘了，然后紧接着就是比赛，就是这场比赛释放，就是能什么样的感觉，就是比赛没有训练累。我们一周三个马拉松，马拉松运动员他得具备5000、5000-1万的速度，专项速度，还得有应变能力。不要两个变速，我们原来输就输在中国运动员输在35公里以后，从柏林到世界大赛都是35公里就掉速了，就针对着这些，我们就做了有针对性的做了一些应变能力的提高。所以在训练的时候就让他有意识的不让别人带，让他一个人，就你就是后面5公里就是一个人跑。
过去的奥运周期，中国田径实施走出去请进来战略计划，将国家马拉松集训队六次送往世界纪录保持者基普乔格位于肯尼亚的训练基地，与非洲运动员共同训练。在高水平高强度训练中，更新了中国运动员的训练理念，也提升了教练们对于比赛和训练的科学把控能力。2021年加入国家队，跟着肖教练练的时候，那时候还没有概念。我跟他们说，我们这个组去创造奇迹的。如果说你要有想法，你就过来；没有想法，趁早不要过来。我的队很苦。然后我跟教练说，我很坚定地说，我说我有梦，我有梦想，我一个梦想必须得要做。从2018到2023的五年亚运周期，中国田径的国人竞速计划让国内男子马拉松水平整体提速。本赛季，何洁和杨绍辉刷新全国纪录，拿到了巴黎奥运会入场券。今天收获的亚运金牌，也为马拉松备战巴黎奥运会注入了新的梦想和信心。我们这个项目的话，确实是，有点跟国际水平还是有点差距，但是必须得要做一个表率的作用。如果说一直这样沉淀着，后面的人他们看不到，我们没有人能做得了。那么刚开始从破纪录，到后面今天的冠军，就是给所有的中国队、中国男奥，就是给他们鼓励打气，给后面的人看着，我们也可以做到，我们可以拿亚运会冠军，我们也可以打奥运会标，我们也可以站在奥运会的起点前。杭州亚运会空手道比赛今天正式开赛，中国队00后小将李巧巧连胜四场，强势夺得女子组手68公斤级冠军。5-0、3-0、9-0。前三场比赛，中国空手道队队员李巧巧场场零封对手，晋级女子组手68公斤级决赛。她的对手是来自哈萨克斯坦的阿利库尔。开局阶段，蓝方李巧巧与对手彼此试探，谨慎进攻，主裁判罚双方消极犯规。在等待期间，场边的教练李红对巧巧进行了提示：前手到位啊，如果前手能到位，直接前手啊，往边角压，没事儿。李巧巧身高1.80米，占有优势，技术也更加全面。随后他果然加强进攻，将对手压到边角，凭借拳法先得一分。空手道组手比赛只有一局，总计3分钟，一局定胜负。来自浙江的李巧巧在家乡父老的助威声中越战越勇，利用自己擅长的前手拳法接连得分，最终他以4-0战胜对手，获得中国队在本届亚运会上的首枚空手道金牌。我觉得就是正常发挥，因为我们之前都有观察过对手的视频，就是心里其实有点底的打他，因为之前有打过，虽然输给他，但是有研究过他，我有信心能赢他这场比赛。今天就是一到赛场上，就是感觉大家都在喊中国，喊我的名字，然后我就特别兴奋，就是整个人特别亢奋，在场上的状态也特别好。今天总体来说达到了预期吧，因为那个都是按照我们的计划在执行。巧巧虽然是这个新的这个年轻运动员，但是今天的执行力特别好，然后那个整个状态也特别好。李巧巧的父母和亲戚朋友此次全都来到现场支持她。当巧巧登上最高领奖台时，大家激动不已。没看过，今天才第一次看到她得到冠军，我记得特别高兴。还第一次亲戚朋友好几个十几个人的全部到这现场看巧巧夺冠。拳击比赛今天进入最后一个比赛日，在女子66公斤级的决赛当中，中国选手杨柳是以5-0击败了泰国选手素万纳鹏，夺得金牌，而托和塔尔别克唐拉提汉则是摘得了男子80公斤级的金牌。女子66公斤级决赛一开场，泰国选手采取了猛冲猛打的战术，拦脚中国选手杨柳迅速展开反击，遏制对手的攻势，场面上不输对手。首回合结束，杨柳3-2领先。第二回合，杨柳主动进攻，先抢先打，连续命中对手，一度把对手逼到拳台一角后，一通组合拳输出，形成有效击打。我就更放得开去打了吧，就是我觉得就是越打越兴奋的那种感觉，也没有怎么想，就觉得有机会自己就要先抽，不要等对方抽。第三回合，杨柳继续保持攻势，同时利用身高臂长的优势前手拳控制距离。比赛结束还剩13秒时，杨柳抓住启动的时间差击中对手，
最终三回合战罢，杨柳5-0胜出，夺得金牌。想着就是这段日子以来吧，就是备战的所有的辛酸和苦累吧，就是在这一刻获得了回报。就是有的时候就是累的时候，就是啊，真想休息一下，但是这个时候就是教练就会出来告诉你，你还可以再坚持。就这一刻真的觉得所有付出的汗水泪水还有流的血吧，在这一刻都值得了。在男子80公斤级决赛中，红脚中国选手托和塔尔别克对阵菲律宾选手马基亚尔。首回合，托和塔尔别克被对方并不重的拳打到，被裁判读秒。首回合0-5落后的小别克，在第二回合一开场果断反击，发起连续攻势。在一连串重击后，对手也同样被裁判读秒。这一回合小别克5-0占优。第三回合双方多次交叉拳击中彼此，小别克继续保持进攻火力，而且中远距离的进攻取得效果。最终托和塔尔别克击败对手，赢得金牌。很兴奋吧，因为这是亚运会。这次拿冠军真的心情真的特别好，自己的提升，自己一直在努力的结果终于出来了。然后这一次也是奥运会的选拔赛，用拿第一名的成绩去拿到奥运会的资格，我真的很开心也很兴奋。再来关注一下今天晚上进行的举重比赛。在女子76公斤级的比赛中，中国选手廖桂芳在抓举当中受伤，退出了该级别的争夺，冠亚军都被朝鲜选手获得。上个月的世锦赛女子71公斤级的比赛，廖桂芳力压群芳，不但包揽抓举、挺举和总成绩三金，还打破了挺举与总成绩的世界纪录。这次廖桂芳升级别参加女子76公斤级的争夺，两位朝鲜选手郑春姬和宋国香也都极具竞争力。抓举比赛，廖桂芳开把举起了113公斤。第二把试举118公斤时，右肘受伤，没能举起这个重量。廖桂芳放弃了第三把试举。廖桂芳排在抓举的第三位，两位朝鲜选手排在前两位。廖桂芳没有再进行挺举的比赛，具体伤情需要做进一步的检查。最终，朝鲜选手宋国香在挺举比赛中的成绩是150公斤，最终以总成绩267公斤获得了冠军。郑春姬以1公斤之差获得亚军。亚运会摔跤项目今天展开了5项决赛，中国摔跤队收获了3银2铜。今晚的5项奖牌争夺赛，每一项都有中国队选手参与。在早些时候展开的男子古典式97公斤级金牌决赛中，蓝脚选手中国队的李一鸣以1-5的比分不敌东京奥运会季军伊朗选手萨拉维，获得了该项目的银牌。之后的男子古典式130公斤级金牌决赛，红脚选手中国队的孟令哲对阵伊朗队的米尔扎扎德，两人战成1-1。但是根据后得分者获胜的规则，伊朗选手最终获得金牌，孟令哲收获一枚银牌。这场比赛我把自己的正常水平也发挥出来了，可能战术打错了吧，但是没给自己留遗憾，在以后的训练中吧，再找找多少自己的不足，向人家优秀的选手多学习。女子自由式53公斤级金牌决赛，东京奥运会亚军中国选手庞倩玉不敌世锦赛冠军19岁的日本选手藤波朱里，同样获得了一枚银牌。我也想尽力去做好，也想摔赢他，因为他也是200多场不败，但是可能还是各方面很多不足吧，但是我也不会放弃自己。另外，在女子自由式50公斤级铜牌赛中，中国选手朱江以9-0战胜韩国选手千美兰，获得了一枚铜牌。女子57公斤级铜牌赛，中国选手洪可欣展示个人绝技，连续得分，以10-0战胜蒙古国选手，同样摘得一铜。这条摇腿就是我自己的绝招技术，我很开心能够在这个赛场上使用出来，
自己其实心里挺很想赢，因为毕竟赢了我就能站上领奖台，输了我可能就无缘领奖台了。所以上去的时候自己想的也是要去拼下来，把这枚奖牌拼下来。昨天的攀岩赛场决出了男女团体速度接力的冠军，中国男队和女队战胜了老对手印尼队，包揽了这个项目的金牌。这是中国队首次摘得亚运攀岩的金牌。那至此，中国攀岩队速度组的比赛全部结束了。我们也请主教练钟奇昕做了一次跨时空的总结。今年二月，中国攀岩队速度组在海南冬训，那时候我们请速度组主教练钟奇昕想个问题，提给亚运会后的自己。钟奇昕，本届亚运会你觉得遗憾更多还是惊喜更多？惊喜，因为我觉得他们做好了自己，并不是说他们拿了这个冠军金牌我们控制不了，但是能控制的只有你自己。我觉得他们成长了，他们也进步了，所以这点是我最欣慰的一点。在速度接力比赛之前，中国队没能取得个人速度的两枚金牌，压力写在每个人的脸上。毕竟亚运会夺金是每个攀岩人心中的梦想。时光回到2018年亚运会，由牛迪、邓丽娟和潘旭华组成的中国队在女子速度接力决赛中对战印尼队。然而比赛开始后，中国队的交接出现问题，因为失误而错失金牌。从头哭到尾，因为那是第一次出去比大赛，然后没有什么经验，再加上在当时在印尼嘛，然后第一次见那么大的阵仗，就也小，就有点害怕。本届亚运会，邓丽娟、牛迪携手第一次参加亚运会的张少琴，再次站在了亚运会速度接力的决赛场。他们的对手依然是印尼队，印尼队中有在个人赛中分别战胜邓丽娟和牛迪获得冠军及季军的德沙克和拉吉亚，还有经验丰富的努尔伊卡玛，他是去年亚锦赛的冠军，也参加过2018年亚运会。最强的一棒去压我们，可能是稍微弱的一棒，就他可能就这个起来了以后打乱我们的节奏，让我们在处于一种追赶的一种状态。因为很多时候在追赶的这个过程当中，其实是队员是很容易出现失误的。告诉队员去看看，我们这个阵容就是克他们的这种阵容，只要我们第一棒保持好自己，做好自己，不落后那么多，我们第二棒邓丽娟她能够往前追回来一些，然后第三棒牛迪他老运动员，我们相信他能够稳得住，而且最后他确实也做到了，他稳到了最后。就像钟奇昕所说，中国队在落后的情况下，每个人都没有放弃。上一届我们很遗憾没有拿到金牌，然后这次我们做到了。队友们也很加油，队友们在我也很有信心。男子组中，中国队的小伙子们同样印尼队获得冠军。中国队不仅包揽了两个速度接力的冠军，也实现了亚运会攀岩项目金牌零的突破。这一刻属于中国攀岩，也属于那些默默付出、挥汗如雨的日日夜夜。下面一起来关注一下中国队的奖牌情况。目前中国队已收获179金、99银、55铜，继续排名奖牌榜首位。精彩亚运，铸就荣耀，工行邀您一同见证中国奖牌榜。迎来四连胜的同时晋级半决赛。身穿蓝色比赛服的中国女排本场的首发阵容和上一场相同，冰霞顶替此前手指受伤的刁琳宇出任主力二传。首局比赛，中国队主攻王云露的进攻手感火热，她的四号位的强攻助中国女排迅速拉大分差。目前也保持着连胜的越南队实力也不错，进攻方式多样，黄氏乔真的这一记吊球得分就很隐蔽。不过中国队很快由零赢以相似方式还了一分。本场比赛中国队的一传发挥稳定，对对手的主要得分手陈氏清脆的限制也很成功，25-13，中国队先赢一局。第二局中国队进入状态依旧很快，王云露的进攻，袁心月的拦网，助球队保持住较大分差的领先。
中国队丰富的进攻方式让对手彻底失去反击机会。又是17分钟，又是25比13，中国队大比分2比0领先。第三局，中国队继续出色的发挥，最终以25比11再赢一局，总比分3比0，迎来4连胜。这样，中国队就以一组第一的身份晋级半决赛。半决赛中，他们将迎战泰国队。应该还是对每一个对手，我们都会有一个布置吧。我觉得今天整个运动员没有因为对方打成怎么样而我们自己去放松，所以我觉得还是兢兢业业在打每一场球。因为其实我们全队上下对于这次亚运会的目标其实是非常明确的吧，所以说其实重头戏就是在最后的两场球，所以我们所有前面的小组赛包括复赛其实是在为最后两场球去做准备吧，然后也是希望能够通过场上人员不停的轮转，然后找到我们最好的状态吧。我觉得还是今天回去我们会认真研究对手吧，然后明天会在场上对他们还是有一些就是针对性的一些拦防吧，或者说一些东西吧，然后我们也会积极的我们也会就是争取每一分，然后争取明天的胜利。在亚运会中国女排的阵容当中，33岁的丁霞承担起了非常重要的作用。由于刁琳宇受伤，丁霞再次成为中国女排的首发二传，她用顽强的表现诠释了一位老将的责任。在中国女排小组赛对阵朝鲜队的比赛中，首发二传刁琳宇不慎手指受伤，下场接受治疗。从当时的情况来看，受伤的部位很疼，刁琳宇已经无法继续比赛。这也意味着中国女排另外一位二传丁霞要出场了。原本中国女排对两名二传的使用策略是刁琳宇首发主打，正处在恢复与磨合期的丁霞担任替补，在技战术需要时进行替换。但是突然的变故让丁霞与全队的磨合期缩短，上场之后丁霞就打满了余下的比赛。在她的梳理下，中国女排以3比0完胜朝鲜队。在训练中其实我们也有在做这方面的准备吧，其实丁霞她上来的话也是我觉得配合上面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就是包括她老队员上来的话，我觉得也是其实场上会更定心一些。昨晚中国女排复赛第一场对阵韩国队，赛前热身时刁琳宇受伤的手指部位缠上了胶布。对阵韩国队，中国女排由丁霞出任首发二传。因为我确实有一年左右没有比赛了，然后自己对场地确实现在还是比较陌生。在刁琳宇受伤的情况下，然后我也希望自己能够把这个位置担起来，然后等着他好吧，等着他再回来。然后自己也是做好了充分的准备吧，包括困难的时候。丁霞是中国女排亚运会12人阵容当中年龄最大的选手，在辽宁女排，她已经获得了教练员岗位证书。但是33岁的里约奥运冠军只要回到球场上，就依然是那个不遗余力的拼命三郎。由于许久没有担任首发，丁霞上场之后一是要努力适应全队的节奏，为队友们输送好弹药，另外33岁的她还要克服左右两个膝关节的伤病，奋力起跳，快速移动，防守取位，为身边的年轻人做好保障。在韩国女排势头正猛的第二局，哪怕丁霞有些跳不动了，她也在竭尽全力地调动队友们，确保中国女排将场上局势牢牢控制住。今天其实有一段时间就是打得还挺激烈的，就是可能在我来讲传球来讲还是也有一些保守，我觉得在节奏上还可以有加强的地方吧。她的手好像是脱臼了，然后去拍的片子，现在就是很肿也是。我希望还是把这个好的地方然后继续保持，然后再改进一些，争取还是在争取刁琳宇回来之前，希望也能跟那个队伍磨合好。俗话说家有一老如有一宝，在一支排球队当中，二传更是绝对的灵魂。丁霞参加了3届亚运会，她的经验和技术十分宝贵，哪怕一段时间不打比赛，但是感觉还在，与队友们的默契还在。比赛中经过磨合，丁霞逐渐找到节奏，战胜韩国队。在丁霞的策动之下，中国女排袁心玥、李盈莹等共有4人得分上双。33岁的丁霞给21岁的吴梦洁传球，年轻小将越打越有信心，吴梦洁得到了8分，中国女排实现快速多变，多点开花。今天在更衣室的休息室的时候吧，
然后还跟吴梦洁说我要比他大一轮。对，反正看着不管是谁在吧，我觉得还是要做好自己，然后需要我的时候我也在吧。嗯，临危受命的丁霞依然展现出了大将之风，老将的稳定发挥也得到了主教练蔡斌的高度评价。还有不错的，是不错，他包括分球啊，我觉得整个场上的拼劲啊都不错，保护一下刁琳宇，他传球应该没有什么太大问题，因为我觉得这个球我们球队的每一位成员，我对他们都很信任。在赛场边还见到了金软景，35岁的韩国女排昔日头号球星，如今是电视台的解说嘉宾，但是上届亚运会与她同场竞技的丁霞仍在为国而战。无论什么角色，无论哪种身份，只要中国女排需要，就会时刻做好准备。今天下午亚运会女子曲棍球半决赛拉开了帷幕，中国女区迎战的是印度队。那经过四节的争夺，中国女区是以4-0击败了对手，成功的晋级决赛。亚运会身穿黄色球衣的中国女区此役迎战 A 组小组第一的印度女区。印度队在小组赛中3-1，世界排名也在第七位，比中国女区高了5位，实力不容小觑。但开场后，中国女区的姑娘们毫无惧色，阵型也大举压上，持续在对手半场施压。他们不遗余力的防守也让印度队的节奏和连接明显出现了问题，传接球和控球上也出现了失误。一直处在攻势的中国女区也屡获短角球机会，终于在第二节由钟佳琪打门得手，中国队也带着1-0的比分进入下半场。下半场中国女区继续发力，邹美荣再进一球。此后印度加强了个人突破和弧区前连接的准确性，但他们的短角球在中国队姑娘们奋不顾身的防守下没有任何建树。全场印度队获得6次短角球得0分。第四节，梁美玉以及谷炳凤再入2球，最终中国女区以4-0的比分大胜印度队，成功晋级本届亚运会女子曲棍球项目决赛。他们在决赛的对手将是韩国队。主要觉得我们是打出了自己的东西吧。其实我们向来都是对哪个队伍都是一样的尊重，包括不管是强队还是弱队吧，我们始终是做我们自己，就是当做一场比赛去打吧，去拼吧。我觉得不管怎么样，我们打出自己的风格就好。我们并没有改变什么短角球战术，即使小组赛对日本队，我们18个短角球1个没进，但我们仍然很出色。过去几个月我们在训练中非常专注，我们尽了最大的努力，所以今天我们才能利用短角球取得进球。我们今天是发挥更好的球队，理应获得胜利。亚运会棒球项目今天进入到超级轮的争夺，身穿白色球衣的中国队迎战的是 B 组第一中国台北队。首局比赛，中国台北队连续的1垒、2垒安打，让他们率先以2-0领先。落后的中国队在第5局找到了打击手感，但是始终没有延续性安打，最终以1-4不敌中国台北队。明天中国队将会迎战韩国队。今天晚上男子水球1/4决赛继续进行，中国队迎战中国香港队。在比赛当中，头戴白色泳帽的中国队实力明显要强于对手，速度和射门的成功率等各项的数据占优。本场比赛中国队的门将是由梁志伟代替了上一场的吴鸿辉，打满了全场，这也是主教练为接下来的比赛锻炼队伍。那在比赛中，中国队全面地掌控了场上的局面，彭家浩和陈瑞各进4球，最终中国队以23-3战胜了中国香港队。半决赛当中，中国队将会迎战哈萨克斯坦队。羽毛球赛场今天晚上继续进行1/4决赛的争夺，小将李诗峰战胜了印尼好手金廷，闯进了男单的半决赛。印尼选手金廷目前世界排名2，以其硬朗的进攻型打法著称。面对强敌，李诗峰在比赛开始之后打得毫不手软，多次主动下压得分。而面对对手所擅长的杀球，李诗峰准备的也十分充分。心态焦急的金廷多次出现主动失误，21-13，李诗峰仅耗时23分钟就拿下了首局。就是跟对手，尽情的去拼，尽情的去斗，我觉得就是这么准备的。
第二局背水一战的金婷减少了失误，两人一路战至16平。此后关键分的较量，李诗峰打得更加释放，连续杀斜线得手，建立优势，最终抓住对手网前的高球扑杀得手，21比17，李诗峰再下一局总比分2比0挺进男单半决赛。因为我前面杀两个直线就是还是被他防住了吧，所以我就是大胆的去尝试对角线路吧，然后其实那两个球就是平时在训练中可能都不一定能打得那么好，但就是比赛中就搏了吧，可能就是对。男单半决赛中，李诗峰将迎战印度头号男单普莱诺伊，他的战术也十分明确，把体能用光，水平打光，然后不留遗憾吧。陈雨菲1/4决赛的对手是韩国选手金佳恩，后者曾在女团决赛中战胜何冰娇，实力不容小觑。本场比赛双方战况十分焦灼，前两局战成1比1平。进入决胜局后，陈雨菲进入状态更快，迅速建立起了领先优势，最终她以21比15赢下了第三局，总比分2比1晋级半决赛。经历过团体赛之后，我觉得他肯定，因为他拿下最后一分嘛，对他的整个包括信心啊，整个状态啊，他都会非常旺盛。其实自己一直在努力调节吧，当做一场平常的比赛去打，但是压力多少还是会有。对，但是在场上我觉得最后还是释放开来了吧，但中间过程中还是有一些缩手缩脚打的。在稍后进行的另外一场男单1/4决赛中，石宇奇与中国台北名将周天成展开对决。本场比赛，石宇奇在速度上压制了对手，自己的进攻也打得十分出色，最终21比18、21比12连下两局战胜对手，晋级半决赛。因为其实这段时间，其实我的整体发挥吧，就是这小半年来，我觉得都是不是特别稳定吧，就是有时候可能也能赢得比较漂亮，然后有时候输也输得会比较就是对比较憋屈吧，然后我觉得就是希望就是这种状态吧，因为是比较难得的，希望在这种好的状态是不是可以延续的时间更长一点，再持续多两场吧。男双1/4决赛，刘雨辰、欧轩逸迎战马来西亚组合谢定峰、苏伟毅，前两局双方各打一局好球，决胜局双方又是战成17平，关键分上马来西亚组合打得更为沉稳，最终以21比18取胜，刘雨辰、欧轩逸总比分1比2报负，未能晋级男双半决赛。亚运会女篮决赛今晚上演，这场中日对决再次决战到了最后时刻，如同3个月前的亚洲杯一样，这一次笑到最后的依然是中国女篮，分差依旧是2分。这是两支球队时隔95天再次在决赛舞台相遇。今年7月2号的亚洲杯决赛，中国女篮是2分险胜。本场中国队一开局就在攻防两端提升专注度和强度，首节他们将日本队的命中率限制到了33%，进攻端内外开花，取得26比16的领先，其中3分球5投3中，李梦单节交出了8分。这支日本女篮相比亚洲杯虽然少了山本麻衣、马瓜、斯蒂芬妮，但他们依旧是一支冲击力十足的球队，尤其是他们的3分球排在本届亚运会的2位。第二节追分阶段，日本队正是依靠3分球打开了僵局。中国队这一节在防挡拆时思想不太统一，17分的最大分差在这一节结束时被缩小到了5分。就是这5、6分的分差一直持续到了第4节。日本女篮阵中虽然只有4名球员身高超过1米8，但是整体战术素养很高，防守端采取对中国内线的包夹，进攻端他们小快灵的打法对中国队的防守带来很大麻烦。比赛结束前3分钟，日本队将比分追到了65平。李源随后命中了一个关键3分，帮助中国队重新握有主动权。中场前19秒，中国队打出了精彩配合，李梦将球打进，中国队领先3分。但是当中国球员还在欢庆进球时，日本队用5秒钟的时间就投进了3分，扳平比分。
中国队最后一轰又是后备与中锋打出了精彩配合，王思雨突破得手。随着最后赤穗向日葵亚运会女篮冠军，其实一直都挺坚定的，但是就是其实自己一直在这个过程中，包括小组赛，然后状态一直没有冒出来，然后自己一直也是憋着一股劲儿，然后一直到最后这一刻就是说爆发出来了，还是在这种压力和动力之间来回磨砺，我觉得也是这么些年一直在成长。对，我觉得我们还是贯彻就是准备会教练的意图非常非常的坚决，因为和日本这么多年也是老对手了嘛，然后彼此之间都非常非常了解，绝对实力。确实日本是一个非常顽强的那个球队，我们也做好了困难的准备，应该说我们也不是最好的自己，但是拼得非常好，一直拼到了最后。我觉得中国女篮还要继续加油吧，因为我们今年确实碰到了很多困难，但是明年就是奥运会了，我们还有很多的提高空间，还有很多的问题需要解决，我们继续加油。